姐晚上好，我是 Sharon， 来自 BMW 小组的。今天你们所看到我的见证呢，其实我本人已经进了新加坡，我来教会两年多，教会有主办信心认线，我都一次都没有参加，原因是因为我害怕我的钱不够用，而且呢我也害怕我写下的数目呢我履行不到，所以我一次都没有参加。在一个月半前，我从新加坡回来，我有机会参与曼地原住民的服事。在去的路上呢，有一把声音出现在我的心里面。那把声音呢，是叫我做奉献，而且呢，那个数目呢是四个数目的。所以我第一个反应，我就问上帝：“上帝，不是吧？在 MCO 期间呢？”我分分钟我不懂我几时会回到去新加坡，你叫我做这一个数目，我害怕我做不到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声音抛到脑后去。因为我觉得这一笔钱呢，在这一段期间里面呢，我是很需要的，而且我是一个很节省的人，所以我就真的没有理会这个声音。在我从曼定回到新山的这个路上呢，这一把声音再次的出现在我的心里面，我就选择相信跟顺服上帝的声音。我为了不让我自己有借口去拖延，我特地去到银行提出现金。当天早上，我经理打电话给我，所以我心里面有不安的感觉。他告诉我，公司会当月冻结我所有的工钱，可是那一笔信心认线的数目还在我的手上。当时的我开始挣扎，开始犹豫，要不要做出这个奉献，或者是我要打消这个念头。可是我确定这个声音是来自上帝的，我知道上帝在这个时候要我做这一个奉献，是因为他要考验我对他的信心。我就把这一个奉献的这一笔钱我交给了教会。当我给的时候，我心里面真的很痛，但是我还是坚定的相信上帝会带领我。神并没有马上祝福我，我的薪水全部被冻结，生活开销也受到影响，我的工作不顺利，而且我所面试的都不适合我，甚至他们不愿意请我，甚至我也收到管理层的账单，他来催我还钱，然后我也面对到我前夫对我的冷言冷语，我真的无法承受这一种种的压力，我很想逃到远远的。如果是你，你会不会怀疑或者是后悔当下做出这个奉献呢？坦白说，我是有，我心里开始埋怨，可是我祷告上帝，求上帝怜悯我，也求上帝勒住我的口舌。在9月7号星期一的时候，人事部就通知了我，他们会把我申请回去公司。隔天早上我就收到了好消息，在9月14号我进去新加坡，条件就是我需要付费我所有的隔离费，我也需要自己找自己的住宿和生活费。但是我知道上帝是会供应我所有的一切，因为上帝比我更了解我自己。很多时候我很难去接受从圣灵来的声音，也很难去做到顺服的这个动作。我做奉献的时候，我甚至有一种心态，就是我给出去的上帝一定要马上回报我，就是有那种拜拜的心态，或者是交易的心态。可是上帝告诉我，你若听从耶和华你神的话，这以下的福必追随你，临到你身上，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我们的上帝。谢谢大家。